再来其他消息，咱继续来关心检方侦办经华城案。北检昨下晡是以证人的身份，传台中市府的顾问蔡碧如和前民众党的秘书长张德荣要厘清案情，两个人获审了后，拢互请回。第三经华城金流台北地检署昨指挥廉政署以证人的身份传唤台中市府顾问，也是前民众党立委蔡碧如，还有前民众党秘书长张德荣等3个人作证。不担任经华城多审会外部多审委员的张德荣，暗时7点半请回。没有说明的。警方也被传唤的蔡碧如，对当地的外口规定的媒体问题也拢无加讲。蔡顾问，今天来这边有什么目的？而且有什么话想要跟我们大家一起说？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柯文哲说？蔡碧如伫经华城案是第一遍被传唤，新闻超过5点钟了，差不多暗时9点半结束，对北检行出来。今天状况还好吗？好，谢谢。好，小心哦。要查清楚用这类的决策是毋是有涉及其他公务员施加压力，也要向上追查维京集团的金流。过去关键的对话，怎么拢变做北检侦办的重点？伫案情愈查愈有，真相也愈来愈活。记者综合报道。